你听我那你瞧，我姥这把住院好几天了，我二姨回来照顾我姥来了。我姥头两天过门槛子没抬起来脚，硌门槛子股骨头摔碎了，换了个股骨头，恢复的也挺好的，这两天就能下地了。那么好，有咱家的粉丝看下道了，给出大招了，说问问老仙女能不能去看看你亲家母去，花不花俩钱不说，拿俩鸡蛋看看去也行啊。据我和我爸分析，我说这种概率几乎为零。我爸对我奶多少还有点信心，说这个概率大约为1/1000。我都想好了，我奶要是喝出来鸡蛋去看我姥去，明天小黄车商品我打算0.1元售卖，确定了。我奶不带让我失望的，我奶都说了，我大儿子是我培养的，给老赵家过个满堂红。他胯胯摔碎了，我还得拿鸡蛋去看他去，我哪有钱呢？再说了，让他信他也不信，鬼推的谁有招啊？再一个，头两天我脑袋还拽好几个大包呢，咋没人花钱来看我呢？给你们看这海鸭蛋啊，搁几个换得蛋，我奶都不换。广西北海的海鸭蛋，花鸭子游走在红树林子里边，并且都是吃小鱼小虾的，蛋特别鲜。腌制工艺也是红泥腌制的，烤熟不是煮熟的啊，黄是翻叉溜油，轻还不硬，个个溜油嘎嘎香。一箱是20个，拍70克的，买大的，配料干净，没狠活。花菜下边有吃的，要不你这么想呢？轩儿招不招嫌？轩儿他妈生轩儿，我奶都没喝出来拿鸡蛋。更何况我姥那是大丫他妈的，美的给你吃鸡蛋。我最喜欢的环节开饭，我妈寻思说我奶咬不动大饼子这嘎巴了，给切下来了。人家主打的就是不探你人情啊、原来你给香的带油的留下个吃了，啥人不给你气翻胃？那个喜欢农村生活的给我点红心呐，要不明儿个我妈家开饭呢，你又找不着地方了。稻穗儿香，黑土地养育着咱们的爹娘，每年的